影集第3站，电冰箱练习3式，预备式，吸气，气入丹田，吐气。第1式，断线，检查接地线，电源到即可，量测，检查电源线，量测。第2式，吊线，从内而外，压缩机 SCR， 除霜计时器，电路板接线，保险丝，量测。第3式，元件故障，从内而外，启动继电器，量测。过载保护器，量测。除霜计时器，量测。电容器，量测。收气。